怎么会跑到这里来？随后元芳咨询慧远师太是否动过案发现场，慧远师太马上否认，并告诉他两人在外面听到屋内有声音，随后就立马赶了过来。元芳听后觉得凶手还在感业寺，便向众人询问各自的行程。一番询问下来，发现只有张鹏支支吾吾的，他称自己刚刚在后花园散心。元芳觉得可疑，便问他身边是否有人作证，得知就只有他一人时，觉得他的嫌疑最大。皇上便下令将他捉拿。在众人以为案件已破的时候，旁边的狄仁杰却还在紧皱眉头思索着。回到房间后，狄仁杰和元芳讨论着刚刚的案件。狄仁杰认为元芳太过草率，没有查清线索就判定一个人有嫌疑。元芳问他当时为何不阻止，狄仁杰表示为了让凶手放松警惕，打算将计就计，看对方接下来有什么打算。而此时在关押张鹏的房间内，欧阳